那今天要跟大家分享这个手法，就是用1:20的粉水比，然后去冲出一杯好喝的咖啡。也就是说呢，你用同样的咖啡粉，你就可以得到一杯比较浓的咖啡，但是你也可以用少量的咖啡粉去做到一样的风味，它可以非常简单的达到一杯稳定而且好喝的咖啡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收看 AD Cafe， 我是阿迪。今天呢，我们是绿杯富翁，第一次拿到这么多绿杯，各种不同颜色，准备要募资的 Tricolette。不知道大家最近在喝咖啡的时候有没有这样子的困扰，就是咖啡豆越来越贵。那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这个 Tricolette， 它算是一个可以做到高萃取率的一个器材。也就是说呢，你用同样的咖啡粉，你就可以得到一杯比较浓的咖啡，但是你也可以用少量的咖啡粉去做到一样的风味。那今天要跟大家分享这个手法，就是用1:20的粉水比，然后去冲出一杯好喝的咖啡。好，那我们就先来准备咖啡，我们用这个颜色，对，好，就用它。那我们今天呢，用12.5克。研磨度跟平时手冲的差不多，或者再比平时手冲细一点点都可以。在这是它的专用的滤纸，看起来比爱乐芽还要大。它虽然和其他的圆形滤纸不相容，但是他们说这个孔洞比较均匀，所以会帮助萃取。他们算是一个特规的滤纸。好，今天呢，就用热水壶来冲咖啡，因为它上面有分水网。对，先把滤纸浸湿，粉倒下去之后稍微整平一下。看起来粉真的很少，很少啊，才12.5克。我们第一注呢，注50克。好，稍微多一点没关系，然后轻轻摇晃。上面那一层是一个分水网。对，我之前也有试过拿它去那个饮水机底下，直接用饮水机。其实有这种滤挂咖啡的，对对对对对，很方便。30秒之后，我们注第二注啊，第二注我们就可以直接注到我们要的水量。今天的目标水量呢是250。哦，热水壶很难控嘞，一下就到了。这就是热水壶啊，孔径超大。对，这样大概1:20啦。然后接着等它慢慢流，整个有点像浸泡，但是不太一样，就是浸泡的话是完全封闭嘛，也就是说呢，就是咖啡的浓度到了一个程度就不会再改变，因为越往下底下的咖啡粉越多，底下最浓的咖啡液就会往下流，所以它才会变成说它的萃取率可以到蛮高的，稍微晃一下啊。那这个滤杯比较特别的一点就是它的浸泡时间其实偏长，通常会到4分钟，但是呢，我的建议是我之前测下来就是你只要超过4分钟了就不要再浸泡它了，因为可能后段一些味道会太杂，或者你就要买到超高级的咖啡豆。对对对，怎么萃都没问题啊，这样又刚刚好可以用很少的粉量，对，喝很久。趁它在那个低滤的时候，我们来介绍一下，它主要就是分这两个啦，就是上面的分水网，下层的这个滤杯。那它就是一个圆柱体，特色就是它的萃取会非常非常的均匀，相对于锥形滤杯啊，或者是梯形滤杯，甚至是蛋糕型滤杯，也就是因为它是这种桶状的形状，所以它才有办法做到一个比较高的萃取率。像 V60， 它不是都会有一些那个热谷吗？然后所以我们在冲煮的时候，很容易有一些水就从热谷旁边先流下去，那些水的浓度就会比较低嘛，对，就一定不会像这种圆筒直上直下的，它可以完整的萃取，所以萃取效率来说，这个会再高一点。现在3分30秒，我还有30秒可以介绍。好，请继续。接下来呢，这个材质，对对对，它这个材质呢，就是我们像是婴儿用的奶瓶啊，会使用的 Triton 材质，是塑胶的。4分钟到了，我们现在还有一些剩下没流完嘛，就不要了，把它拿起来。不然这些味道可能会太杂。那今天如果外出的话，你也不一定要带下壶，这个其实也是耐热的，它的设计会让你其实可以直接这样子一盒带着走，到了现场，假设你今天去露营，你带到现场之后打开，然后把咖啡粉啊什么倒一倒，它这个外壳其实可以直接当下壶使用，它是可以撑在上面的。然后倒的时候呢，它这里其实有一些沟槽可以让你比较好倒出来。今天喝起来蛮干净的，今天喝起来很好喝，而且很甜，甜度高，然后口感好，而且我觉得余韵很好。哎，对对对对对，很棒的尾韵。对，虽然说我们是用1:20的粉水比嘛，但喝起来不会到
像一比二十，就其实跟平常用别的手冲器材喝起来差不多，对。但其实之前用的粉量会更多。好，我们来统整一下，这次拿到这个呢，我们算是拿到的是第三代，透明的这个是第二代，透明的这个分水网的孔洞比较小，第三代的孔洞比较大，所以它水流会比较强。我发现这个差很多，第二代的水流啊，它是用水滴状，然后第三代的这个水流呢，你可以看到线条。哦。那尤其是一开始闷蒸的时候，你会发现第二代它会有一些粉，它底下是干的。你要夸张、哦、对，因为它是水滴啊，所以它是用拍打滴滴滴滴滴上来、哦、有些粉它可能就还是湿湿的，你要稍微晃的大力一点。那第三代呢不太会有这个问题。然后再来是一样是孔洞的差异，底下的第二代它是一颗一颗的洞，第三代这个它是一整片，有没有、哦、有把它打掉了，对，也是差很多，流速会稳定很多，而且它比较不会塞住。那我们今天看到这四个呢也都是第三代，最后来跟大家统整一下这个产品的优缺点啊。先讲优点，首先呢它是一个萃取非常非常均匀的一个器材，桶状的杯身，它可以非常简单的达到一杯稳定而且好喝的咖啡，还可以用热水，还可以冲，对，你就不用再买手冲壶了。然后第二点呢，它可以做到很高的萃取率，所以你可以很省咖啡豆。我们今天是用1:20，那你如果今天想要用1:18、1:17都可以。在第三个优点呢，就是外出的时候方便，它可以直接带着走，它可以当下壶，也可以当外壳。第四个优点呢，第四个优点刚才讲到，不用手冲壶也能冲咖啡。哦，被我讲了，被你讲去了。对，第五个优点呢，我觉得是它的一致性很高。就你每次用同样的手法、同样的粉量做同一支咖啡，它出来的味道都不会差太多。那你也可以很简单的复制你原本想要的参数。讲的这些优点呢，我们再来聊一下它的缺点。第一个就是滤纸不通用，只能够使用他们专用的滤纸，艾乐压、DCP 这些都没办法通用在这个滤杯上。然后第二个缺点呢，就是它的萃取时间也是蛮长的，要个3分钟到4分钟，比起我们一杯手冲可能2分钟左右就结束，它是多了一倍的时间，所以你会比较花时间在等待它。第三个缺点，你有看到它，虽然说它体积这么大，但是它的咖啡粉你也不可能装到这么多吧，不能太多、它还是有一个量的限制，咖啡粉太厚的话反而底下的萃取会效果会没那么好，大概就是1到2杯的咖啡吧，差不多，就是没有办法冲到4杯5杯，没错，就是虽然说它好像可以装很多，对，但是不能太贪心，对，你把它当作是一个02的滤杯、差不多。那至于材质和风味的部分呢，就是见仁见智，大家可以参考我们前面喝到的感受，然后还有对这个材质的描述。那接下来呢，第三代这个会在泽泽木质上面预购，这个原价是2180块，接下来在泽泽上面呢会是打77折1680。那有兴趣的人呢，我会把连结放在底下的资讯栏，有兴趣的人可以去看一下。就把它当作是手冲壶和滤杯一起买，没错没错没错，价钱划算。那我们这次呢很感谢大绿国际的邀请啊，让我们现在就可以抢先体验一下这组器材。那我觉得第三代真的比第二代好用很多，有兴趣的人呢就自己去看底下资讯栏。那今天影片呢就到这边结束了，如果喜欢我们的影片呢也点个喜欢，也分享给你有在喝咖啡的朋友们。那未来呢这个频道也会有更多的咖啡内容，也不要忘记订阅。针对这个滤杯有任何问题的话，可以在 IG 上面私讯我们，我们的回复会比较快速。那我们今天影片就到这边结束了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